每一天，牧师陪你读圣经。今日是10月初8，咱们看一段圣经，记载伫哥林多前书10章23节到33节。有人讲，逐项拢通做，不过毋是逐项拢有利益。逐项拢通做，不过毋是逐项拢会当帮助人。逐个人拢毋通求家己的利益，就求别人的利益。市场伫卖的肉，拢通买来食，免为着良心的缘故问东问西。因为圣经讲，地甲地上的万物拢属伫主。若有未信的，请恁食饭，恁若去，摆伫恁面前的物做恁食，毋免为着良心的缘故问东问西。毋过，若有人甲恁讲，这食物有做过五伤，恁就为着迄个人甲恁讲的人，甲良心的缘故，无爱食迄个食物。我所指的是迄个人的良心，毋是恁的良心。兼且有人问，我的自由哪着受别人的良心批判？我若感谢来食，哪着因为食感谢的物受诽谤？所以，恁无论是食是啉，也是做啥物，拢着为着荣耀上帝来做。无论是犹太人、外邦人，也是上帝教会，恁拢毋通成做因的头家。恁着照我所做去做。我为着互大家欢喜，毋求家己的利益，是求大家的利益，通互因得着救。感谢主，保罗甲是当时的信徒所做，就为着别人设想、别人的利益来做，互咱伫所行的顶头会通荣光上帝，利益众人。耶稣听。